没有啊。他走不远的，他连壶水都没有带。这个傻丫头，他说要进城，您偏偏不让他去。他怎么去啊？疯疯癫癫的。疯什么？大妞最俊了，只怪没人说他俊。他说他在城里找个人问问他俊不俊。这就是疯，他进城去找人，找谁啊？找死。三条，怎么样？大妞没事了，咱们回去喝老蛇汤吧。这些个石头变出个男人吗？井里有水该多便当啊。就是嘛，既然没有水干嘛挖个井啊？你去问老和尚好了。哪个老和尚？咱们进来之前爹说过，这儿住了一个老和尚，那口井啊就是他挖的。哦，
准是老天爷说的，挖口井啊，就让他上西天，吃人参果。送大妞进城里去看看大夫吧。再等几天吧。等什么呀？等老和尚回来，他会给我们很多钱。和尚是出家人，哪会有那么多钱呢？和尚临走那天亲自对我说，叫我等他，等他的钱。可是我们已经等了五六年了，要不要进城里去打听打听老和尚到底到哪儿去了？好，我去一趟。这一趟我跟您去逛逛。这趟免了，我先给你挑件新褂子，打扮打扮再进城，让大伙儿瞧瞧。好啊，我要件大红褂子，绣花的。我也要，我也要。你要什么爹给你买啊。嗯嗯嗯。哎，要拨浪鼓。哎，你也不是小孩子，还要拨浪鼓？一个人没意思。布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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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枝头儿照满天哟，两杆着怒上山哟，昨晚无尽绿水哟，眼皮子是大蝉哟，两弯儿呀。你要什么？是的呀，什么换根笛子吧，要好的。您走了，我三五天就回来，有急事儿啊。你们就敲锣，山前山后听到锣的就会赶来招呼您。您放心好了，家里不会有什么事的。见到城里的人问我醉不醉。醉啦。好看家哦，有我呢。给爹腌两条鱼，回来下酒。我知道了，我会给您腌的，腌两条肥的。等我的大红褂子啊。嗯，爹，您早点回来啊。Thank you.
有两个汉子过去，你看见了没有？好几个月没看见人了。这两个汉子是杀人作案的强盗，一个戴着铜盔，一个扛着铁枪，我怕他们已进了山了。怎么还不睡？蛇浆喝多了，好热。是职工的了，哦，那好啊，让他们挑水啊。这两天要当心一点，铜头老八和铁枪六啊已经进山了，这两个是混世魔王，杀人不眨眼，在黄县做了13条人命案，县里头已经派人悬赏捉拿他们俩，神功方家老爷子带了10几名高手进山搜拿他们了。几位打算干什么？晚安。告诉他要干什么。啊，是是吧。我告诉你，此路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，要打此路过，怎么样？留下买路财，强盗，叫我们好汉，是，好汉，好汉。
哎，师傅，我捡给您的。师傅，孝敬您呐。六官人，谢了。求求你，行行好吧，把钱还给我。我指望这几个钱搬家进城，给我女儿看病，找婆家。求求你，山里人赚钱不容易啊。一白，你不是想当好汉吗？是是啊。想不想师父传给你那顶八旗将军紫铜盔啊？ 好啊。去了。啊，师傅，我没听见，我没切过呀。想戴紫铜盔，不切人。嗯，试试。六官人，老张，我是没法子，我不信的，师父不答应啊，我还跟他学轻功当好汉呢，我也求您了。对不住啊。不亏。对了，要是让他剩个活口，见了人一嚷嚷，那可就没咱们混的了。他奶奶的。回来，来嘛。干什么的？哈哈，我们是过路的，跟姑娘讨口水喝。那边有缸，喝。
姑娘，饿得慌，讨点东西吃。没有。嗯。走吧走吧，没吃的。前边村子里有店，请到那边去吃吧。这条鱼不坏。哎，这是给我爹留的。你还有爹？嗯，当然有了。哎，大姑娘，拨浪拨浪是什么？是我爹给我买的拨浪鼓啊。你爹是不是背着个鼓搭脸？是啊。哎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们是在路上遇见的。哦，那他就快到家了。好了好了，爹要回来了。师傅，他爹，你们，你认识我爹？哈哈，我们哥俩是老朋友，来，他吃我吃是一个样儿。谢谢谢谢。请。很新鲜的。来吃啊。哦。谢谢谢谢。嗯。刚跟我出来。什么都不懂，见笑见笑。没好东西，各位要吃饱一点。前天晚上我跟你爹还在城里喝酒，这一带我没来过，你爹说有什么不知道的要问你。您好说。这附近有个娃娃谷吗？就是这儿，我们在这儿住久了，人家都管这儿叫娃娃。哦，你们找人？哎，不，我们不是找人，我们是找……哎，多吃点，辛苦了。啊，是，师傅。这地方是不是常有人来来往往？没有啊。啊，也没见着有什么人。抬着一箱箱，喝着一罐罐什么的，也没有啊。你找什么呀？哦，没什么，没什么，随便问问。这鱼真好，真好。在你家住几天，成吗？这个，横竖你爹就要回来，我跟你爹多聊聊啊。叫什么名字？哟，你还会说话，我真以为你是哑巴呢。
你怎么了？海底捞月，你还会耍刀啊？好汉嘞！你杀过人吗？杀过，今天早上还杀。师傅要醒了，我进去了。什么杀不杀？哪有好汉不杀人？叫一百的说，他们杀过人，我看他们那帮人是强盗啊！强盗，他们要在这儿借宿。哦，我看要把他们关起来。关在什么地方？关在那口井里。他们怎么会下井呢？我骗他们下去。真的？爹说井里有东西，他下去过没有？爹说他又不想发财，管他是什么，他也懒得下去看。这口井不是你爹打的，是个和尚打的。和尚？是不是一个老和尚，好长的白胡子？我们都没见过，您见过？我们到这儿来就是为找一个老和尚，他藏了好多金子在这儿。一白，我们下去。哎，师傅，带绳子，我们下井。就在这下面。一白，啊，下去吧。这么深，怎么下吧？捆个桌子下去。
有的，埋在地底下。我去。恭喜您了，发财了。可不是嘛，我早就听说娃娃谷里有宝，我带他们俩来呀，他们俩还透着一肚子不情愿，说我呀骗他们，这一下可不是发了。找着了宝，有我们一份吧。哎，当然，二姨天作五，我一半，你们和他们分一半。不对，宝是他们先找着的，应该他们分一半，你跟我们分一半。哎，不会的，就凭他们呢，不敢。哎，他们要藏起一半，你在上面，你也看不见啊。嗯，对了，我得留点神呢。六郎，找着没有？你听，响了，准是把值钱的接来了。胖子，我看你人挺好的，可别吃亏喽。哎，对了，不行了，我得下去看看。我去，我也要下去给爹找宝去。别吵，我们把坏人关起来。嗯，关起来。啊，像小鸟。关起来，对，像小鸟，像小鸟，好，关起来，关起来。睡着了，来，你上来好不好？哎，放绳子。好，我只要你一个人上来啊。好，
妞，三妞。三妞，三妞，二妞，我有汉子了，我有汉子了，爹会答应吗？不是爹要汉子，管他呢。三妞，你疯了。我疯了，我疯了。我第一眼看见他，我
就疯了。不许碰他！怎么，着急了？既招了亲，咱们可要闹一闹啊！三妞，等问过爹再说吧。不管爹怎么说，我跟定他了。爹说这顶帽子是娘临死之前做的，原说做给大妞先戴的，大妞没戴成，我也没戴成，倒是先给你戴了。是吧，进去，进去吧。师傅不进去，是六官人进去啊。是六官人，您进去了，进去吧。瞧六官人还真稳得住啊。六官人进去以后，师傅我也要进去。师傅您往哪儿进呢？师傅进去的地方你呀还问不着呢。新娘子，我要送你一件东西，一件好东西。哎，拨浪鼓，拨浪拨浪拨浪！是爹买给我的。你是干什么的？干粗活的，走南到北，没一定的去处。到这儿来干什么？算是瞎闯吧。这套红袖裙哪儿来的？买的。为什么单买件红的？留着娶媳妇儿。你娶过媳妇儿吗？娶过。人呢？
杀了。为什么要杀他？不美。要杀我吗？嗯。我不美。美，太美了，美得我烦。跑什么？我是你汉子。不跟我说明白，别想沾一沾。你不饿？头痛。你有心事？没什么。你说早上还杀过人，杀过什么人？不是我杀的，是他自己。说，是不是一个老人？求求你，饶了我，饶了我！说，八爷还要叫我燕子公啊，我不能说，他还要叫我燕子公啊，求求你啊！
站住！杀了他！用你的刀，杀了他！杀了他！就像你杀蛇一样，杀！杀了他！他们两个捆起来，等天一亮，我们到山里去找爹。
我找到了，师傅，我找到了。师傅，我找到了，在井底找到了。师傅，我怎么样？有能耐吧？混账啊！快松了我！三妞呢？走了。一百，快点。有人来了，姐，你敢拿枪扎我，呸，我掐死你。师傅，师傅，外面有人来了。什么人？我看不出啊。哎，我们走。找谁？铜头老八。哦，还没见。倒是铜头，原是龟头，桌子上铜盔漏了，你还想来？贵干，带你销案。哦，想我头上一百两金子？哼哼，少爷不稀罕，少爷要凭手上这条钢鞭缠你的铜头。怎么想试试手艺？回去让兄弟们看看，我神鞭太保不含糊。我看你是吊死给磨粉，你死要面子。Thank you.
老兄，我们谈谈吧。铜头老八也不过如此，年岁大了，带我去领奖吧。少爷要的不是那个奖。我铜头老八手下随便你怎么样，磕头拜师。成，我给你磕头。想的就是这个钱。等你呀，来聊聊。有什么聊的说吧。你爹呀，他自己不当心滑了下去，你伤心也顶不了事。日后我替你当家，要什么找我。您多照应我。胖了点人呢挺规矩的。我啊真不想留在这里，我想走。好啊，八爷带你走，闯南到北，爱上哪就上哪，我保着你，你呀你有福了。我要找个好地方盖座大大的房子，谁给你吓跑？你是说我们两个好好的过人家？嗯，成啊。我老了走不动了，该享享福。你瞧这会儿我们有的是钱，我给你盖座大房子。怎么样，钱够吗？我再去想法子。又去杀人？哎，要是六郎那一笔钱也归我，有多好啊！自己人嘛，那怎么行？我告诉你，井底下还有好几罐呢。你怎么知道？我爹早就挖着了。哦。他不爱钱，又埋下去了。哎呀，这。我看再没有这样的好人了。哎呀，你爹呀，他这里有毛病。我告诉你，人无横财不富，马无野草不肥呀。哎，别让六郎知道了，井里还有钱，分了你的去。不会的，等天黑呀，他睡了，撤，我一个人下去。
干什么？伺候。我把东西就在这儿，是不是老和尚的两贯钱呢？算你猜着。你不告诉我，三妞都告诉我了，这底下还有好多钱。我不够用，二妞要做大房子。八爷，当初说好的，找着了你一半，我一半。要不是我下来碰着你，你一个人找着了罐子，也想着跟八爷一半的一半吗？咱俩都不是东西。说穿了都一样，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六郎，这一趟就算你孝敬你的吧，怎么样？屁！怎么，仗着有点能耐，就跟我没上没下的？八爷，你要的太多了，我们活得没劲儿，要跟你扯扯平。呀，老和尚是我碰上的，话是他告诉我的，人也是我杀的，挖着了金币，当然我要多碰掉。你要归你要，我们太少，我们不乐意给你那么多。要活，咱们大家一块活。你不怕我挖着了罐子，把钱倒出来，撞你的脑袋？来吧，来吧。三妞，
石头变的，他是杀人的土匪，我们的爹就是他杀的，烧死他，烧死他，三妞，啊，好，好，我们家三个，你最凶，最狠，怎么这会儿软得像张蛇皮？二妞，嗯。你没死啊，托您的福还有口气儿的。要不是爹回来早把你烧成灰了。这么说我还得给你爹磕个头啊。哎，不敢当，不敢当，你还是赶快走吧。人呢？就是他让我把他们拖上来的。你不要杀我爹！这里的人，每个人都该杀。师父，你是什么玩意儿？爹，我不知道什么。
么的师傅。畜生！啊！不要不要不要！不许碰他，刘官人，还闹什么？宰了他，咱们带钱走啊！不，这会儿我才明白，我找的不是钱，是三妞。真的？嗯，有我在，谁也碰不了他。哦，好，我听你的。三妞，把钱拿出来。三妞。Thank you.
我们爹，你为什么还要救他？你为什么还要救他？他杀死了你爹，就给你爹报仇啊！我不要他死，我不要他死！不孝的东西，你一定跟他有了奸情，连来一刀蛇！哎呀，我跟你拼了！哎。娘干着